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洗衣机，含电的，它的容量是6.2公斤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，看到没有 ？F1 显示 F1，这个视频可能看的话是看不清楚，但是这个是可以看得出是 F1 的。那等一下它脱水，有时候可以，有时候不可以，不可以的时候就显示 F1 那种故障代码。那现在又不行了，出现这种故障现象的话，有2个地方有故障，一个就是水位开关，第二个就是这个电路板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洗衣机上盖给它打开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也有可能是老鼠咬断线。这个上盖我已经拆开了，这个就是水位开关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水位开关这里明显已经动过了，这个应该是给其他维修店维修过了，换了一个旧的。现在我们更换一个上去给它，看能不能修好，应该是这个问题。有些师傅啊，他的配件不是很全。所以说换了几个都对不上，下面我们给它更换一个原装的。这个水位开关我换了很多个了，1、2、3，然后呢换了3个，然后呢估计就不是这个水位开关的问题了，那这有可能是电路板的问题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电路板给它拆开，看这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这个电路板我已经拆开了，这个电路板还是今年的，看到没有？22年3月份的。刚才我量了这里到这个地方的线也没有断，是好的。下面我们就维修这个电路板，给它开背，看一下后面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是哪个零件烧了，或者是线路断了。电路板的后背我已经打开了，然后刚才我测量啊，这里面的这个电阻啊，这几个电阻都没有问题，阻值正常，这些电阻啊什么阻值都正常，然后这个线路啊也没有断，它直接通到这个4069这个芯片里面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就要更换这个4069这个水位开关的控制芯片。这个是贴片的，现在我们更换，看看能不能修好。我已经拆下来了，我用烙铁拆下来的，把它拆下来，看上去需要一定的基本功，没有一定的基础的话，你一下子把它烧糊了，你都拆不下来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更换一个全新的上去，这个是拆下来的，这个是全新的，我们现在焊上去。我已经焊上去了，现在我们装回去，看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已经装上去了，现在我们通电吸一下，还是显示 F1。我用原来的水位开关，估计那就不是这个水位开关部分这里有问题，应该是前面有问题了。我们再往上面查一下，看能不能查出问题。查不出问题的话，就只能更换电路板了。还是不行啊，就是这个主控芯片已经损坏了。只能更换一个全新的板了，因为换这个主控芯片的话也可以修好，但是我没有手头上没有这个主控芯片，还不如直接换一块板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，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